内娱百灵鸟的队伍是越来越壮大了，走了个龚俊，迎来了01，偏偏还都让刘宇宁碰上了。哎，停，别忘了还有我们张凌赫呢！地球团百灵鸟后继有人了，破音王者林一来了，这一嗓子下去，地球都得颤一颤。气儿雨够了。不光连夜背梗，还兼顾唱歌赛道。专业歌手刘宇宁在你面前就像个新兵蛋子，得，教了一边也是白教，彻底玩完，能唱出戏曲的味道。林一，你是这个。你唱出戏曲味儿了已经。镜头一转，乃文书已经沉迷，贺哥急得咬牙切齿，别唱了，小人都怕陈赫张嘴咬你。合唱环节也是倍显突出，这么多人愣是没压过林一的颤音。我右边有杂志。我就说龚俊这一期咋不在呢？就冲着他俩的歌喉，高低得先翻地球团。内娱百灵鸟这个赛道，孟子义要是认第2，龚俊就敢认第1。毕竟刘宇宁清风的人间百灵鸟又能差到哪儿去 ？A 声 B 调小游戏，龚俊在刘宇宁一次又一次的溺爱中，又一次的认清了自己的实力。今年的目标叫做唱歌好听嘛？可以，成为歌手。百灵龚俊，我很准的。你自告奋勇，我能行，要唱就要唱大，唱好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。听到百灵鸟的歌喉，这刘宇宁这个专业的歌手都给整不自信了。唱的不管是上一棒的陈赫，还是下一棒的刘宇宁，一个比一个头大，那个调啊，都跑到姥姥家了。陈赫还试图挣扎，再给他的机会好不好？你带回去。一开口就让人忘记原唱，不得不说，这给地球省了不少版权费啊！这个自信开嗓，3D 循环洗脑，不光单人 solo 自信开嗓，和陈星迅合唱更是语出惊人。这高音起的，陈星迅愣是没接住。一起曾与我同行，消失在风里的。你看我干啥呀？你看他们呀！你找不着调了。更是凭一己之力带偏一群人，先将瓶子立起来的获得演唱机会，用美声唱歌。龚俊高调开嗓，瞅给刘宇宁都干成尖叫鸡了。好的家伙，起那么高，还是男高音，我男中音来不了。咱就听听鼻祖的自信开嗓，谁能不被带偏吧？小圆现在脑子里全是龚俊的版本呢。还有呢，大家别走，还有开推的百灵鸟张凌赫，不开口时帅气青春男大，一开口旋律刺客。这宇宁儿，咱要不教他吧？又一个唱歌唱出自己的风格来了。开推的传歌环节要用一首歌唱出另一首歌的旋律，你们也是勇气可嘉，敢让张凌赫做第1棒。牛啊，让我做1号。牛牛，你好好唱，我的童年都快被你毁了。愣是把蓝精灵唱出了中毒的感觉。在那山的那边，海的那有一蓝群里，他们活泼又聪明。而且每一遍都有不一样的创新，都快给白宇气成无语了。你再来没什么，这好难啊，这怎么办？前有地球百灵鸟龚俊，后有开推百灵鸟牛牛，这俩的自信必然少不了刘宇宁的溺爱。大有人在，但唱的有特色的人少之又少。更有网友在刘宇宁直播间问，觉得龚俊和牛牛谁唱歌好听？语言的艺术在刘宇宁这儿体现的淋漓尽致。他俩一个比一个赛着好听，因为他们已经唱的不是歌了，是艺术。合着这俩人还分派系呢，张凌赫含蓄派。我要送你日不落的香雨。龚俊大胆派，我好喜欢你，呜呼，爱你，呜呼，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专业歌手的评价就是不一样。对于小圆这个专业听歌的来说，01、龚俊、张凌赫都是唱歌不在调上的百灵鸟。这总结到位。刘宇宁的溺爱说到底是懂这份珍贵，专业可以打磨，但骨子里那股敢唱敢释放的劲儿才是最打动的舞台灵魂。毕竟音乐的底色从来不止于技巧，更在于那份让观众跟着笑跟着感受的烟火气。这些不在调上的百灵鸟唱的哪里是歌，分明是每个人心里都藏着的那份不怕不完美就不敢唱的勇敢啊。其实啊，内娱需要精准的音准，更需要这种不按套路出牌的生命力。龚俊的大胆，张凌赫的含蓄，林一的破音式爆发，哪一个不是独一份的真实呢？